欢迎各位再次收看虎扑汽车的变形金刚分享时间，这是我们1709集的节目。我们今天给大家分享传承系列核心级的剑龙，这是恐龙小队的最后一款成员了。本来以为我可能会买不到，因为它有一段时间呢，据说供货量非常的少。那突然网拍呢，有突然冒出一批的一个大货的感觉啊，我也幸运的抢到了一个。那这款玩具的话，我直截了当的说，它是目前推出的六个恐龙小队里头呢，我个人给的分数是最高的啊，对，真的是最压轴的一个啊，各方面来说它都是最好的啊，这个光是这样子看它的本身架势已经非常的好了。那我的话呢，就稍微给这六个恐龙的成员做一个简单的小排名好了。这第一顺位的话呢，应该就是这个剑龙；第二顺位的话，应该是这一款飞镖。他们两个呢，除了人形各方面啊，非常的完美之外，背包的处理也是非常的赞。这个翼龙就不用说，折叠的很漂亮。这一款剑龙的话呢，背后这个造型完全是有符合它的一个形象，没有问题。而且他们的可动的话呢，比起其他角色来讲都多了一个，这个手轴是可以弯的。只有这两个角色可以啊，其他都是没有的。而这一款剑龙它好在说，它是翼手龙是球关，但它却不是球关啊。在各方面来说的话呢，这一款它的一个表现来讲会略优于这款剑龙。那再来第三顺位的话呢，应该是这款三角龙啊。本来这款三角龙的话呢，在早期推出的几个里头，我是给它分数最高的。但是呢，你看它这个手臂呢，基本上呢跟这两个相比，手臂就是一个过短，而且呢手肘呢也没有那个关节，就比较可惜了。再来第四顺位的话呢，应该是这款钢索了啊。这个钢索的一个造型已经被改的比较严重了，后面的话呢空洞也比较大，但起码吧还有一个正常人形的一个样子。那再来的话呢，这一款甲龙的话，其实跟钢索差不多啊，也是差不多的，只是说它的手臂一样有一个过短的一个状况啊，比例来说可能还比钢索稍微差一些些，但是也非常的优秀了啊。那最后一名的话呢，当然就是这一款被牺牲的最惨的这个雷龙了啊。你看这个多了这一片东西在人形状态下，可以说是牺牲的最多了，手臂呢跟身体呢也根本就是一个分开的状态啊。这个是难为他作为一个最后的牺牲品了啊。那各位也好像可以感觉到，这边这几个是比较重量型啊，这边这几个的一个身形的话呢就修饰的比较好。那这可以这么说吧，这款剑龙的话呢即便你不是为了合体吧，它也是有一个非常好的可玩性啊。我们来看一下头雕面容的话还做得很好啊，头部是一个左右转动的关节没有问题，手臂还可以平举啊，360度转动当然没问题了啊。那手肘也可以弯超过于90度，还附带了一把武器。剑的话里头还有一些刻画啊，脚前后左右踢啊，侧踢的话都是没有问题的，腰部也可以做一个旋转啊。拳头呢虽然不能转动，但是它至少呢还给它上了一个黑色的一个涂装，就整个人形的一个架势来说呢，可以真的是做的是挺好的啊，真的是做的挺好的。那它的变形的话呢也是比较简单，但是就是核心级的玩具吧，就这么样，你也了解了。这个地方变形的时候呢，这里有一个凸跟它的一个结合，在这我们就把它给扣进去。然后它这个尾巴有点意思，尾巴直接包过来组合这样一来就把脸给盖住了啊，直接把脸给盖住了。最后就是把这个腿的话呢做一个反折，里头的话有一个这个龙的头，记得把它给推出去啊，这里一样记得把它给推出去，然后就做一个反折过来。那它第一次折的时候呢非常的紧啊。我说的紧是这个膝盖这个地方压进去的那一瞬间是非常的紧的啊，紧到说我一度以为是不是会把它的塑胶给压坏啊这个地方。那后来的话呢，我就是用小刀呢稍微在这一带稍微削掉一点点，不然的话呢真的是扣不进去啊，扣得非常的辛苦。那这个的话呢就是它的一个剑龙的一个形态啊，它的一个武器的话呢可以完美的收纳在它的一个肚子的下方。那照理说了啊，这个武器的话呢，如果说你胯下有武器，这个尖端应该朝前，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呢，我如果要这样子扣的话呢，就是我感觉扣的就是很奇怪啊。反正不是这个剑龙的这个胯下的这个武器啊，它就是我来扣的话，它必须要扣这个方向，它扣的比较好一点。那也可以很完整的一个平放在桌上没有问题。那我们也可以看到它的银漆在它最亮眼的部分，其实涂的还算可以了啊。那有一个尾巴这个短短一截啊，上面的这个剑龙的这个板子是一直延伸到尾部。那龙形象
就比较悲催，就是零可动，这个全部都是卡死的，不能动啊。但是我觉得也不是那么在意了啊。就龙形跟人形的表现的话呢，可以说都是，达到了这六个家伙里头呢是最好的一个了。恐龙形态呢，我们也一字排开的给它做一个小小的对比啊。它的体型在里头真的是算是非常非常，可能是最小的哦。各位，你这样一个一个对比一下哈，你会发现它的体型啊，真的是里头反而是最娇小、最可爱的一个啊。啊，这个雷龙可能比它还要小一点啊，这个应该是反过来的啊。那这个雷龙确实是，这一次里头呢被牺牲的最多的一款。那这样回顾一下啊，这个也是不知不觉啊，这个六人小队也是直接都把它给出完了啊。那我自己的话吧啊，对于恐龙的这种机械恐龙的玩具呢，我都是非常的喜欢的啊。这个都是童年的时候呢有这个恐龙机械恐龙的盒玩吧，那个这个我已经不下数次的提过了啊，叫做无敌泡泡糖的一个盒玩啊，这个系列已经很难去收到了。每次把玩这种口袋级别的机械恐龙啊，我的回忆的话呢都是特别特别的丰满啊。那我们准备来给它进行一个合体，而上一次跟大家分享甲龙的时候呢，我说剑龙不一定买得到啊，所以我当时也就没有示范它变形成手臂的样子啊。其实呢它是变成角色的左手啊，所以它的这个变形其实跟翼龙的话呢几乎是一样的啊，只需要把这个下半身做一个回转啊，然后这个脚的话呢稍微做一个推过去的这个收纳啊，这个地方把它扣上去，然后它摘下来这个尾巴的话呢就是这个地方啊，这也是跟这个翼手龙是一样的，翼手龙是两个手炮啊变形成一个拳头，它的话就是拳头比较大，就直接一个就完成了。那最后它的一个组合的位点在这里，那这个胳膊的话呢你就看你要往哪里收啊，其实问题不大啊，这样就是它的一个手臂的一个部分。那我们先把手臂给组合上去好了，就是在这个地方直接扣上去就行了。那扣的时候的话呢是这个地方是最好是把它给抵住啊，这样子来扣的话呢是比较容易扣得进去。 OK， 那么这个胳膊的话呢就算是组合完成，我们先让它呢一样先到旁边 standby。 那最后由于它这个是变成脚啊，所以它的一个组变形的一个概念的话呢其实跟钢索也差不多啊。我们首先的话先把这个甲片呢给拿下来，然后脚的话呢把它给整个给打直伸出去，先回复成比较接近机器人的状态啊。这里分开来，然后把这个部分给收进去。那我们要做的第一个部分呢是把这个两个胳膊过来，这个跟钢索是一样的一个变形，就是把这个两个手啊伸到中间来，两手中间这里做个组合之外的话呢它中间还有两个小凸，各有两个小凸要扣进这两个洞里头去，我们就把它做一个简单的一个小结合，把它给扣进去啊，两侧都给扣进去。 OK， 扣进去了啊，好，到这。然后呢胳膊头的话就不用动了啊。再来的话是把这个脚的话呢它是这个推到现在是扣这里啊，当然两侧自己也要做结合啊，两侧先自己结合好了。它刚刚本来是两个脚整个折进去，现在就不用整个折进去啊，就是只要折一个特定角度就可以了。那剩下这个甲片的话呢就是甲片就把它扣到前面，因为这个会变成脚这个人物的脚的前方，这样呢就有一个很好的一个接地，然后把这个组合位点给弄出来。那这个时候的话呢我们就可以将它的这个最后一条腿啊，没想到说呢还是有机会呢把它给收齐啊。各位可以看到这个结构呢基本上是一样的，是两个这个机器人的手臂都是收到前方，然后这里就是脚折过来，这边也是一样都是脚折过来。那手臂的变形也是一致的，基本上呢两侧呢差不多吧，都是一个就是一个差不多80%以上是一样的一个变形的一个结构啊，我指的是变形成手或者是这个脚的一个结构。然后刚刚的这个变形成武器啊，这个剑龙的这个武器啊，这个武器扣到哪啊，就我想是给他拿好了，变成一个小匕首了啊。那这一次的这个修罗王或叫什么龙炎王，它是以三角龙作为身体的主干啊，胸口的话呢多了这个三角龙的这个造型，我觉得挺妙的啊。有一个头上有一个角啊，各位知道我是
这个魔物猎人的一个 fans， 我是很喜欢角龙的、啊、这个设计我个人喜欢。然后这个后面这个腿可以应该是可以再收起来啊，这样可能再干净利落一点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后方，其实这一次啊，牺牲最多的雷龙就是挂在这里，它整个几乎就是为了合体而诞生。那这个地方的话呢，支持力度很明显是已经不太够了啊。这个脚的话呢，你看已经是会松脱下来，这个也就不怪它了，毕竟这个重量还是挺重的，除非它用齿轮关节。但是这么它毕竟它单体是一个核心级啊，你要它用齿轮关节，我是觉得有一点难，强人之所难了啊。那这个钢索的这个也是比较可怜啊，整个也是被拆开的感觉。这个龙头在这啊，虽然这个龙头真的有点有趣了，但是你动一下它是会分开的。那不过我还是那么一句话吧，这是一个小比例的玩具啊，就不要计较那么多了。这里可以转、啊、下方也可以转了、啊。那这个本身组合的卡扣倒是还可以，是它自身有一些支持力度的话呢，有一些小问题。头的话呢是一个啊单独拔出来的一个零件，虽然是类似钢索的头啊，但它主体却不是钢索了啊。那手臂的360度转动也是比较紧实，没有问题。平举的话呢，大概可以举到这么多。那另外一只翼龙当然也是可以平举，拳头不能转，而且两个拳头的造型是不同的。这个是一个本身是一个龙的一个尾巴，那这个的话呢，只是两个一个翅膀下面的手炮啊。手臂的话呢，一样可以弯超过于90度啊，这一点的表现的话呢，还算不错，站立性也挺好，因为它的脚后跟其实延伸的非常的大啊，延伸的非常的大。我觉得吧，比起 Combined War 的那个修罗王，我觉得这一款可能再更好一点啊。真的，我觉得各方面来说都可能再更加的有趣一些。那至少的话吧，这个把玩上也比较容易一点。然后造型的话，至少六条龙都是一个同一个等级，都是一个同一个 Combined 同一个 Core Class， 就是同样是一个核心级啊，不像那个这个至尊神力吧应该是至尊神力。啊，里头的钢索是独一个 V 级的存在，那感觉是非常的奇怪的啊。那我自己还蛮喜欢这一套的啊，就是各方面的分数加起来的话呢，我个人并不后悔去入手这一款，收藏也比较容易，而且它的体型架势来说还是挺不赖的，手臂长也就算，壮无所谓啊，反正就是上半身要雄壮威武一点啊，这个才有一个大型重量感机器人的感觉。那今天的话呢，就给各位分享到这边，没想到剑龙也是收到了啊。那就谢谢各位这一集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